金正恩就是讲，美国、韩国军演亲像罗马同款，即阵个呛声已经传好，核能武器要对抗美国，嘛要歼灭韩国尹锡悦政府。2020年参加过民主党总统初选，第一组 Andrew Yang 即阵创立美国第三党，希望解决国内分化问题。美国联准会 Fed 国成历史3码，嘛自这个今年3月以来，连4升加强9码，按算9月阁会可能来做升利息的动作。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阿明张伟平，欢迎做伙加入新闻世界通，每天30分钟，和你讲做国际新闻通。首先要带大家来关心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拜三出席韩战停战69周年的这个活动，伊呛声讲咧，已经甲美国做好发生军事冲突的这个准备，甚至要动用核能武器。伊另外嘛向这个南韩总统尹锡悦来警告，讲哦，你若是和美国唱共调，吼，就是像即阵的这个状态共款，要是对立。那阵的这个南韩坚持甲北韩压落底，这个北韩个呛声讲，吼，若是讲真正要甲阮这个北韩主要指挥系统。好，来甲攻击北韩，绝对会歼灭尹锡悦政权和军队。北韩最高领导人金正恩，迄3礼拜拢无看人，而且总算伫北韩的战胜节，也就是韩战停战69周年的纪念活动公开出面。不过，伊一日出来就放调讲，已经准备好势，要动用核武来对抗美国。根据北韩官方媒体朝中社的报道，金正恩伫演说当中批评讲，美韩军演显示美国商定的标准，搁顶罗马。北韩已经准备好势，要甲美国来扯拼，而且还阁讲南韩尹锡悦政府要乌白起诉，甲朝鲜半岛的局势杀向战争的边缘。伊强调讲，南韩若是坚持伫危急的时阵对北韩进行斩首的攻击，北韩就会消灭尹锡悦政权甲军队。同一天，南韩外交部长警告，金正恩若是甲乌白采取行动，南韩一定会有所回应。 북한이 제7차 핵실험을 만약에 감행을 하게 되면 더 강력한 제재가 나올 것입니다. 同一个时间，南韩嘛表示，到时联合国安理会制裁一定会更较重，而且更较济。北韩海客是无法度走险的。 북한의 그 IT 분야의 노동자들이 해외 나가서 이런 불법적인 그 사이버 해킹 활동으로 이러한 자금을 마련하는 것에 대해서도 더욱더 강화된 제재가 필요할 것으로 그렇게 생각을 합니다. 南韩甲美国研判，北韩应该已经准备好势啊，可能进行2017年以来头一届的核武测试。也纳美联社是引用分析人士的讲法指出，金正恩今年一直推进核试验的计划，是要争取外界让步，互国来团结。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 所来两战冲突都和国会有关系。伊拉克是自去年10月大选结束以来，新总统、新总理拢真懒散，已经创下290天无政府这个纪录。而且有大批群众冲入国会，反对亲伊朗政党所提名的总理人选。另外，伫咧 Peru 也有群众指控国会食钱，抗议示威，要求解散国会。 这伊拉克的民众走入去国会，摇国旗，伫安那唱歌，搁那跳舞。 因甲国会当作是休息室，霸占新闻发布台。这个民众搁甲国会围墙演合岛，而且搁走互警察局。伊拉克政局真无稳定。从去年10月大选结束了后，国会因为党派之争无共识，一直无法度选出新总统甲总理。到今已经290天是无政府的状态，地区无法度通过年度的预算，基础建设甲经济改革嘛得咧重点。 国会上大派系领导人什叶派教师萨德，因为不满有伊朗做靠山的政党提名苏丹尼做总理，而且发动民众走入去国会，互规个局势是更较乱糟糟。من قبة البرلمان، احنا شعب، احنا شعب عراقي، احنا ما نريدك يا المالكي، يا السوداني، يا فلان، يا علان، المالكي نشلب بالحكومة شو يريد من عندنا؟ 到伫民众霸占国会几啊点钟后，萨德发布破文。 呼吁民众脱离，才暂时化解这场危机。事实上，这毋是萨德头一届展现伊的魅力。2016年，伊嘛捌动员民众走入去国会，提出政治改革的要求。镜头来甲秘鲁国会头前，同款是发生警察甲民众对徛。就伫咧左派总统卡斯蒂约就职满1年进前，济支持者去国会头前示威，因手举旗啊，甲警方起卡动手。La protesta del día de hoy es fundamentalmente para decirle a este gobierno que pida cuestión de confianza y disuelva el Congreso, porque este Congreso golpista, mafioso y corrupto no sirve para nada. 卡斯蒂约因为涉嫌不当介入政府标工程的代志，目前面临关税甲强无等5项指控，检方当地做调查。
这嘛，互伊名声彻底，为上任初期的38%，落到敢若剩19%。不过部分的支持者认为讲，国会去互右派落条咧，这个地区总统要施政是真困难，要求解散国会。卡苏蒂约1年来，闪过国会2届弹劾，从2018年以来，秘鲁已经换过5个总统，政局清在拢真无稳定。公司新闻张惠斌编译。世界上大条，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的新闻重点。首先，带大家来看讲日本产经新闻报道，日本第7波疫情一礼拜冲击到100万人确诊 ，WHO 统计是全球上悬的国家。另外，看到韩国朝鲜日报报道，因应甲美国的这个冲突，包含领导人金正恩抢要用核武器歼灭这个美国和这个英法政府哦，这也是这个英法政府就任了后头一届被点名威胁。另外，看到英国《Times》报道，避免陷入咱讲核战危机。英国安全顾问赶紧和中国和罗西亚来对话。另外，看到《New York Times》报道，美国参议院通过2800亿美金晶片加科技法案，目的就是要对抗中国，台湾产业通受到庇荫。上尾来看到《Washington Post》报道，关系到这个美国期中选举，民主党消除党内无共款的意见，拜登政府针对这个健保、气候相关的法案，通继续来进行。再来共款，带大家来看讲，这个美国民主党、共和党两党政治以外，咱讲第三势力拢无法度出头。但是即阵甲台湾有关系，47岁大个企业家或者是 Andrew Yang 就发起筹组第三党 Forward 前进党。伊过去咧捌参与着民主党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党内初选，但是咧伊伫去年退出民主党，即阵和这个前 New Jersey 的州长共同担任主席，希望打造美国政坛第三势力。Andrew Yang 嘛强调讲哦，美国需要其他选择全新的政党，帮助美国来重经持股。这是2019年因安迪准备参加民主党总统初选，互热情民众打起来的闹热场面。因安迪迄个时阵主张每个月发放每一个成年美国人$1000的基本收入，互人印象真深。I'm running for president because, like so many of you here tonight, I'm a parent and a patriot. I have seen the future that lies ahead for our kids, and it is not something I'm willing to accept for them. They deserve better, and we must give them better starting on Tuesday. 因安迪参选失利了后，伫去年退出民主党，即嘛是结合共和党前任官员建立的整顿美国行动，也甲跨党派政治组织服务美国运动，正式推出第三势力，取名前进党。由于本人甲前共和党籍纽泽西州州长惠特曼担任共同主席，惠特曼捌伫2019年7月以民主官选员的身份参访乌克兰。This is the fourth station that I've been to this morning, and everything seems to be going very nicely. 前进党1.9个日期伫休斯顿举办创党午宴，每年热天要召开头一届全国党代表大会。2023年开始要推选人选参加地方甲全国选举，包括总统的选战。分析是讲，过去美国原来有第三势力出现，不过除了2000年时阵，列党总统候选人纳德出来竞选，分调民主党候选人9万的选票，和白宫补助送予共和党候选人小布希以外，会当发挥的影响力有限。不过前进党高层是讲，去年一项盖洛普的民调显示，有2/3美国民众认为有必要成立第三政党。前进党这个时阵汇整多方势力，都是希望伫美国政治愈来愈两极化、政治制度陷入困境的同时，提供民众无同的选择。公司新闻詹惠敏编译。过来看到美国总统拜登和这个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这个白宫国会发言人科比就表示讲，两个人讲到台湾紧张的这情势。不如个拜登搁一届来强调讲，美国这个一直的中国政策是无改变。咱国外交部发言人伊讲，美国早就向咱说明，两国领袖要通电话这项代志。美国白宫27日例行记者会发布消息讲，拜登总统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要举行的通话焦点放伫中美之间有机会合作的领域。虽然两国之间的外交关系因为俄罗斯诋毁财产争议，甚至是间谍活动充满紧张。There is an awful lot in the bilateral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for these two leaders to talk about, and this I think will be their 5th call. So it's not like they haven't had communications, and that's. 白宫国安会发言人瓜比进一步指出，台海之间的紧张关系，中国伫台湾以外的印太地区侵略甲协调行为、经济议题，甲中国无意谴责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的战争，拢将是通话终结所在。另外，伫两岸关系方面，拜登将再次表示美国一个中国的政策无变。Clearly, we would expect that the tensions over Taiwan would be on
would be on the agenda. I'm sure, without getting into the too far ahead of the president, I'm sure that in one form or another, he will reaffirm that there's no change to America's commitment to the One China policy. None. Zero. 对传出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计划访台，佮邀请部分国会议员同行。瓜比再次表示，未对佩洛西的出访计划做出声明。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是第27个记者会再次警告：如果美方一意孤行，挑战中方底线，必将遭到坚决反制。由此引起的一切后果，完全由美方承担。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最近消息，带大家来看讲，真的无意外哈，美国联准会 Fed 今年第4届升利息，讲要是对抗通货膨胀，自今年3月升1码，5月升2码，哈，咱讲6月3码，7月搁3码，拢总是9码啦哈，即阵是2.25的这个百分点。Fed 联准会主席鲍威尔是讲升息的这个力头真正大，嘛暗示讲哦，这个9月可能搁升一届。啊，讲到台湾要死，哈，要升也无啦哈，就是讲这个央行呢，讲哦，无要对哈升的这个压力。如果外界嘛咧烦恼讲，若无对咧升，台票和美金汇差会继续扩大。学者嘛预测讲，中央银行升息9月才会可能来对幅度差不多是半码至1码之间。光信用卡部分还有房贷，其实基本上都要3万以上，月收入3万左右，所以我们就要很努力的加班。到银行柜台缴卡费，每个月也有帮我贷款爱付。这个上班族不满今年央行连续2届相关利息，每个月赚的钱差不多拢给银行。娱乐的部分啊，像电信的部分，就是要稍微控制一下。买个东西的话，就是斤斤计较这样。虽然央行今年到今嘛累计拢总相关利息1.5码，0.375%。外界预测今年9月加12月2届利减赎回，也会继续相关利息。全年恐惊相关2至3码，因为压力来源除了国内物价通货膨胀压力，主要是美国。美国联准会为今年3月到今嘛已经连续4个月相关利息，拢总相关利息9码2.25%，相关利息的幅度创下40多年来上济，而且联准会主席鲍威尔佮预告9月也会相关利息。Is the second 75 basis point increase in as many meetings. While another unusually large increase could be appropriate at our next meeting. 美国相关利息3码了后，2码代表兑换美金的汇率以29.928收盘，升达0.5分。学者分析，对美国大幅度相关利息，日前一定会买美金。联储部对伊相关利息代表美金的利差，恐惊继续扩大。这个3字头很快就会看到，哈，尤其是美国现在一口气升息3码之后，联准会到9月还至少会升息2码，好，所以综合考量之下，央行在9月份升息2码的可能性，其实相对来讲就会比较高一些。不过，有学者认为台湾外汇存底济唔惊利差扩大，不过一直相关利息恐惊影响投资。我认为顶多就是半码升息的话，最主要投资成本的增加，让投资人却步。目前台湾的银行房贷利率1.6%起跳，也未超过2头。连做9月到12月个相关利息，对房屋贷款的人影响真大。只不过学者是讲，相关利息幅度关键要看下半年经济数据，关键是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若是继续升破3字头，央行相关利息机会敢会增加未减少。记者综合报道。财经消息，过来看到美国参议院日前通过规模2800亿美金晶片加科学法案啊，望透过这个法案，咱讲补助增加美国资源的这个产能，防堵中国的供应链。台湾的台积电，即系这个晶片大厂，拢会受到庇荫。The yeas are 64, the nays are 33. 3/5 of the senators duly chosen and sworn having voted in the affirmative. The motion is agreed to, and the point of order falls. 经过1年外的评论，美国参议院27投票通过规模2800亿美金的晶片甲科学法。这个法案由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密起草，目的是希望透过补助，予晶圆大厂甲美国设厂带来先进制程技术，扩大美国的晶圆产能。This CHIPS and Science bill is going to create millions of good-paying jobs down the road. It will alleviate supply chains, it will help lower costs, and it will protect America's national security interests. 不过，《华尔街日报》20号的报道指出，法案并不禁止出伫美国补助的企业
20年来，到中国也是其他无优先国家设现场，也是扩充先进制程的产能。台经院产经资料库总监刘培金表示，美国立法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要让企业选边徛，防止中国供应链徛起，佮稳固美国全球半导体地位。因为最近几年台厂到中国设厂频率无悬，先进制程生产基地会当讲拢是伫台湾，台积电也会当接受补助，所以法案对台湾有利，众议院有计2倍投票。那得到批准，上紧后礼拜美国总统拜登就当签字变作法律。另外，韩国三星电子2倍公布第2季财报，显示利润比去年同期成长12.2%，来到14.1兆海票，大约是代表3331亿，主要是受益伫市场对晶片的强大需求加强势美金。公司新闻王雅芳编译。过来讲到这个罗西亚动作不断，咱讲透过北溪1号供应欧洲天然气的量，即阵敢若降到剩2成造成欧洲天然气价格起2%。西班牙的这边嘛出面讲，因即阵有裁掉供应欧洲国家的这个天然气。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表示讲，会加提一寡这个欧盟国家需要电力给欧洲国家。罗西亚供应欧洲天然气的代志，即马罗西亚搁出手啊！而且因甲北溪1号的供应量搁再减一半，敢若剩20%的量。德国政府证实这件代志，而且强调讲北溪1号的机器并无发生任何的问题。Die Bundesregierung die erneute Reduktion der Gaslieferungen durch Gazprom zur Kenntnis genommen hat und die Lage sehr genau beobachtet. Die Lieferverträge werden zum jetzigen Zeitpunkt nicht eingehalten. 伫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进前，德国有一半天然气是为罗西亚进口的，大部分是用北溪1号来运送。运送的量伫6月底已经降到1/4。不过因为罗西亚减量供应，欧洲天然气的价格平均是起2%。面对天然气的危机，欧洲各国寻求对策。西班牙总理伫咧访问波兰的时阵表示，西班牙有能力成做欧洲主要供应天然气的国家。Vamos a poner a disposición, ya lo estamos haciendo, de nuestros socios europeos toda esa capacidad de regasificación. Creemos que España cuenta con la oportunidad de convertirse en un hub de gas natural licuado para poder exportar y ser alternativa al gas ruso por parte de muchísimos países de la Unión Europea. 因为战争，必须乌克兰的日子是真歹过。3月中串联甲欧盟的电网，为欧洲得到紧急电力，而且已经伫6月份开始向欧盟出口电力。泽伦斯基表示，接续会增加对欧盟电力出口的量。Готуємось до збільшення нашого експорту електрики споживачам в Європейський Союз. Попри таку війну, ми забезпечили рекордний термін приєднання енергомережі України до енергосистеми всієї Європи. 不过，罗西亚甲减少供应天然气的情形，拢讲是技术问题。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贝苏科夫讲。制裁地输设备方面的技术问题，让罗西亚无法度出口更较侪天然气。不过，欧洲国家认为讲，罗西亚减少供应天然气是因为政治的考虑，嘛是对欧洲发动的能源战争。公司新闻郑伟仁编译。过来带大家看讲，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无共款的一面啊！这个经历过5个月罗西亚侵袭了后，伊含伊的这个看守接受英国出名电视主持人来专访，伊讲到自这个喜剧演员，迄当阵准备要选总统，其实是无向看守来报备的决定哦。泽伦斯基讲到这段是歹势甲一直笑，佮当场牵起伊的太太手来回实的。First Lady, is it true that he didn't tell you that he was going to run for president? 听到主持人的问题，欧莲娜回头过去看泽伦斯基，眼神敢若有淡薄仔无奈。Say it through, say it through. He forgot. 要参选总统是偌尔重要的代志，泽伦斯基当初竟然无先甲太太讲一声，连主持人拢感觉实在伤合。欧莲娜讲，伊其实是看电视才知影的。Wait a minute, you found out on TV? Really? I wasn't laughing so much. This is your opportunity to apologise to your wife. Okay, I'm sorry. 自从今年2月罗西亚发动战争以来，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每一摆出现伫镜头进前，拢是面有面甲、真严肃的表情。这回因为甲太太接受英国电视主持人的专访，讲到3年前参选总统无事先甲太太讲一声的代志，泽伦斯基真难得，笑甲足欢喜的，嘛，互大家看到伊甲太太做伙时，两个人真趣味的互动甲表情。记者甘恩编译。
受到这个气候暖化影响，全球真侪所在拢出现38度以上的高温，就连有8成土地被冰雪砍掉。这个 Greenland 也因为高温，7月内底有3天逐日将近61吨的这个水流入去海洋，差不多是720万座的这个奥运游泳池的这个水量，严重影响科学研究基地物流甲运作。研究基地一栋建筑开始刷叮当，另外一边个红色的研究布棚嘛一直向陆地方向扣。受到热量影响，格陵兰出现无正常的高温，大多数北部的温度达到15.6度，比往年平均高10度。We suspect that there is meltwater at the bedrock, and that's why the ice can move that fast in an ice stream. So it's really important that we get all the way with the ice drill to the bedrock and see is there water there, or is the ice actually frozen to the bedrock. 经过国家冰雪数据研究中心的资料显示，今年7月15到17 3天，游冰造成每一天有将近61吨的水流入去海洋，3天就流失差不多720万个奥运游泳池的水量。游冰的增加嘛影响到研究基地运作，除了甲基地刷走，补充用品的物流飞轮机嘛因为游冰的黏性增加，会破坏出水道，增加出发甲降落的困难。专家表示，温室效应和北极地区变温暖的速度是其他所在2倍到3倍，并且若是继续扬起，会加速海面上升的速度。你为了应对下季的热浪，法国巴黎地下冷却系统嘛决定扩建。Avec le développement du réseau de froid urbain, on s'est rendu compte que si on continuait à le développer, on atteindrait un niveau de 1 degré inférieur à la prolifération des installations autonomes. Et 1 degré en centre-ville, c'est beaucoup. 巴黎冷却系统装伫规个城市的涂骹，是欧洲上大的城市冷却系统。预估到2040年要甲规模扩大3倍，用细粒雨水向空气导入冷冻的水来降温。除了提供予卢浮宫博物馆各国会用以外，嘛增加供应予病院、学校甲地铁。大概减少碳排放以外，嘛减少依赖俄罗斯提供的能源。国际新闻台是同朋友。同款是暖化影响，地区海水温度升悬，这是伫咧 Israel 地中海水库加上这个白苯色水，造成外来种海体大量生碳，规海面拢是恐惊冲击着环境。一只体仔漂伫海中，布满规片海面，数量侪较惊人。以色列地中海水库最近互体仔入侵，互当地人真困扰。They compete with local fish for the food, and they get stuck in the power plants and desalination plants, and they cause real damage. And of course, they sting, so people stay away from the beaches during the summer, which is the busiest time. 这件体仔已经造成当地观光业当年损失就1000万美金。科学家表示，以色列水库80年代开始出现体仔，因多数是外来物种，热天会为印度洋经过苏伊士运河，刷到以色列水库。最近几年，因为全球暖化，水温升悬，体仔哪来哪济。You can see them as it gets hotter. The temperature of the water gets hot, and then you can see those very large swarms of jellyfish. 以色列自然甲公园管理局也指出，人类乱排污水伤害食体仔的漫步甲海龟，也帮助体仔脱生。若讲无保护海洋，体仔恐惊会哪来哪大阵，哪来哪歹清理咯。公司新闻7万2编译。更较节能环保的德国新创公司研发出一台利用太阳能发电的这个休旅车 SUV， 比一般电动车更较省钱嘛，更较环保。按算明年下半年就开始量产。这个由德国新创公司推出的5人座太阳能电动休旅车，25伫慕尼黑第一摆公开，佮开放互民众来试坐。How do you like the seats? Feel comfy? Yes. Yeah. Good. 这看起来甲一般的车无啥无共的电动休旅车，将太阳能电池晶片甲车身完美结合，甲传统太阳能板比起来重量少一半。详细看就会发现车体表面是一块一块长形的太阳能电池组成。Der Sion ist das erste bezahlbare solare Elektroauto. Und was wir hier gemacht haben, ist, dass wir in die gesamte Außenhaut 456 Solarzellen integriert haben. 就这太阳能电池，这台车按算每礼拜用驶100公里，电池满载续航力能达到305公里。Was es bedeutet ist, du kriegst 112 Kilometer im Schnitt pro Woche durch diese Solarzellen kostenlos on top auf deine normale Reichweite.
目前这台车已经得到超过1.9万张的订单，计销是25000欧元左右。按照明年下半年就会开始量产，业者希望在未来7年内，会将产量提高到15万台以上。另外，西班牙甲美国业者也在今年到明年之间推出同款的车，将电动车提升到更加环保、更加经济实惠的境界。公司新闻站回并报道。感谢大家收看新闻世界通，马仔讲这个时间，咱再会。